造谣言、整人，而且互相还要他自己不做，他还要妨碍别人不要做，猜疑、散布这种怀疑啊、互相怀疑的种子，这种人，这个可能每个公司里希望少一点还有，那么大概的比例是什么呢？好，我们看这是在美国。全心投入工作的人有快30%，这个真的很不错。那么只是上班工作、下班然后交差领钱，这种人大概54%。我不知道我们在台湾如果做这么详尽的一个调查，我们这种人占多少？那么非常不投入的人，严重不投入的17%，这些人是捣蛋分子、破坏分子。有这样的人，远比没有这样的人更严重。公司里但愿不要有这样的人啊。那么我们只是一个参考数字，这个调查说在大陆对工作全心投入有多少？只有8%啊。那么损失呢？好，这个我刚才已经跳过了，是吧？就是这个调查说，在美国对工作不投入带来的损失，一年是3500亿美金，$350 billion。好，大概现在我才是进入话题，就是怎么样才可以帮助员工更投入？这个是我们今天在座每个人最关心的一件事啊。我们要知道，我们自己也是这样。各位人力资源的专家，我们想，如果这上面所有列的，一定是我们自己也需要。那我们公司里的同仁、工程师啦，或者是一般的员工也非常需要。第一就是，哎呀，有人听我讲话，有人关心我。那么我们的经理、总经理、副总经理，他们训练了、培养了这种沟通的能力吗？如果我猜的不错的话，每天工作压力这么大，业绩的压力有这么大，竞争呢，我还是通通买手语工作。刚才那个我说的 Jack Welch， 他说他工作的时间60%几用在人的身上。后来我们台大的副校长汤明哲讲，他的一个调查说，台湾的高阶主管大概用在人的身上的时间只有11%啊，而且他用的那个数字太高了，只是因为这个访问他才说的高，说那么高。第二，员工很需要有人关心我、注意我。那么我们从小到大，从小学、中学、大学或者在家里面，我们比较偏向于不是那么有热忱。一有热忱，别人有时候会带来嘲笑啦，甚至有人会引起反感，所以我们大家都比较收敛，那我就没有表达这种热忱，或者叫热情。我如果给他这个，他就会全心投入。是什么？除了这个上面讲的了解、关心之外，就是人都很需要。当我做完一样事情，或者在进行中哦，有没有人给我肯定感，说我做得好好？你看我们公司有你真好。如果我们的主管不会讲这种感谢、赞美的话，这种表达的话，那么员工得不到这种肯定感。你看这个哈佛大学的教授，也是人家称他为现代心理学之父 William James， 他说人内心最渴望得到的就是得到别人的肯定。我一做完以后，我到底做得怎么样，好不好？因为我们卡内基也做了20几年，我们发现今天企业界那些领导人最庆幸、最觉得哎呀好高兴，我学到了这个，我开始要做这个，就是回去以后给别人赞美，给别人感谢，表达出来我心里面的话。可是我又要讲一遍，就是我们长大过程，因为爸爸妈妈没有赞美我，老师很少赞美我，只有功课，只有分数。
到了后来，我们也不好意思，也不习惯赞美别人，因为我们是在那个鱼缸里面的，我们不习惯，会觉得很肉麻、很尴尬。那怎么样才能够扩大我们的鱼缸呢？那要透过训练。即使我今天演讲不是30分钟，是3个小时啊，坦白讲，如果在教室里面，那些人回去以后都是还是不习惯赞美、感谢、敬佩别人。除非能够有机会练习哈，好 ，challenge， 然后成长，这就是我刚刚讲的，一个领导人的责任呢，不只是表达关心啊、了解啊、感谢，我还要给你挑战，让你成长啊，好，我们再下一个。那么我就回到我们领导人、经理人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够满足这些人的需要呢？好比说一家大公司有几千人，他的总经理、他的经理他都需要具备什么能力才能够满足需要啊？他们要培训出来更好的沟通能力。我先讲一个人大家都熟悉的巴菲特，最近出的《雪球》这本书里面有16个地方提到卡内基训练对他带来的改变。他以前是一个害羞、内向、退缩，想到要跟大家沟通，像演讲、开会、发言，他就很不自在，发抖。有2次，他说他去外面吐了，这么严重。可是透过训练可以有这么好的改变。他现在我们在电视上都看过嘛。他对一群年轻人在大学里演讲，又自在又开心又幽默，而且好有影响力。可见沟通能力不是天生的，是培养出来的。